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两个人一条狗，我是软糖妈妈。麻薯的猫显影好的差不多了，但是有一些地方疑似真菌感染，然后我们打算今天带麻薯去医院做一个贴片检查，因为今天天气非常好，然后就带软糖一起出去玩一下。哎，这样进去。哦，被卡住了，我帮助你，去吧，进去。去吧，别犹豫了，把尾巴给收起来。怎么关呀？又上下一起捏住。这样。那两个铁的。这个。上面铁的。哪有铁呀？哦，这样。哦。请问你学会了这个装笼子开心吗？开心。麻薯就搞定了。今天天气比较好嘛，就给软糖穿一个比较性感的吧。怎么感觉有点紧？就说性不性感？因为天气比较热嘛，然后所以这个也是必备的。锁好。好了，会带你出去玩了。知道了，话这么多。出去玩了开不开心？不是用屁股回答。我们东西都准备好了，那我们现在就准备出发吧。我们现在到医院了，然后我现在准备要带麻薯进去做个检查，希望今天检查完以后它能够快快康复。好污污。把这个猫的资料分享啊。好。然后我一会儿看一下耳朵上是什么样子，都没毛了。对。你一摸它，它就开始去舔它的圈圈。他们人什么笑的？我去看。那边也有猫咪，好像生气了。很生气。这个就叫啥？好好笑。啊，不用拍，不用拍。天使小猫咪。一点都不生气。来吧，小家伙，我们来乖乖养的地方哈。忍一忍哈。忍住，忍住。哇，你果然是好脾气啊，天使小猫咪。正常谁家猫会让人这样子吗？它脾气超级好，被医生认可天使小猫咪。希望你这次看完以后能够治好了，就不用再戴圈圈了，好吗？达成共识。他不跟我达成共识。我带软糖出去玩一下吧，他一直在那边叽叽叽。今天真的是一家5口哎。一家5口。1、2、3、4、5。软，过来。我们该就是医生有开了另外的一个驱虫药，我们就顺便在这个地方给它喂掉了。哎。干嘛干嘛？害死我！还是紧闭呢。张嘴。
3个吃药。吃完了。真棒！好吧。乖呀，真棒。那个就不要了。有没有什么感觉？好，回家吧。我们现在已经到家啦。然后现在把麻薯。你不要说到家了吗？哦，到家啦。嘿。那我们再一起来一遍，再一起来一遍，1、2、3。我们现在已经，哎呀，就是要一起说，我们现在已经到家了。我们要一起，而且要很嗨那种。1、2、3。我们现在已经到家啦。好做作。我们就是做作夫妇。回家了呀，话痨，小话痨。老话痨。是你。是你。我是小仙女。脸呢？